今天看油管的时候看到一个消息，是台湾地区的一个铁路警，叫李成汉，然后在铁路上的时候遇到一个精神病人，那个精神病人在车厢里闹事儿，然后呢，那个列车长，我看那列车长腰里边别着好多东西，别着什么录像机啊，别着警棍啊，列车长没敢上。然后他从后面，然后李成汉从后面看到了之后，然后冲上去，用手握住了那个企图行凶的精神病人右手里握着的刀。在这个时候，他妈的那个列车长居然他妈往后退了。李成汉已经控制住那个精神病人右手的刀了，那个列车长居然向后退。然后直接导致那个精神病人抡起刀，冲着李成汉的肚子上就是2刀。当然，最后李成汉是身中3刀。他控制住刀子之后，这个时候列车长本来有很大的机会冲上去，直接一起两个人合力把这个精神病人制服住。结果列车长居然又后退，而且往后稍了几步。剩下李成汉一个人单独面对着这个行凶的精神病人。这个时候在精神病人背后有一个台湾的一个乘客，明显是已经气愤的不行了，骂着脏话跳起来，用拳头猛捶精神病人的后背，但是并没有起到任何作用。最后李成汉死命的握住这个精神病人的手，把这个精神病人压制在车厢的座椅上，我操！这个是去年的事儿了，应该是。然后最后李成汉身中3刀，被人拉着腿从车上拖下去的。拍摄视频的人看着他流着血、捂着肚子拖下去的时候，还在一边喊加油。然后这个台湾地区的这个警察李成汉，就之后下去之后就不治身亡了。然后他的父亲也能看出来，他们家庭并不是说特别好。他的父亲岁数也很大了，一直等待着宣判。今天宣判了，说这个精神病人有严重的什么精神疾病，然后最后宣判精神病人无罪，但是需要强制接受精神治疗。然后这两天呢，李成汉的父亲就因为这个判决结果直接气死了。这他妈就是你们台湾人所说的他妈的自由民主吗？啊，这他妈就是你们台湾人所说的他妈的最美的风景线吗？他妈制服歹徒的时候，他妈身为列车长，连他妈向前一步去他妈制服一下精神病人，刀子都已经控制住了，他妈不敢往上走。操，真他妈了不起！看这件事，因为我也有儿子。我就特别能理解李成汉父亲当时愤怒的心情，我操，还有这种不解和困惑。当然，也不仅仅是在台湾，在任何地方也是一样。精神病人，他妈的有一纸精神，他妈的精神病的鉴定书，似乎就成了他妈杀人脱罪的一个他妈免死金牌了。真的他妈挺不公平的感觉，我操，真的挺不公平。我想说两句，不是说，就是觉得李成汉是英雄，他是英雄，但是我觉得他这么轻的年纪，抛下这么大岁数的老父亲，他是为了自己的职业尽了自己最大的职责，但是他对他的父亲来说呢？对他的父亲来说，他是一个不孝的儿子，让他父亲承受丧子之痛，之后又在凶手被判无罪的时候活活气死。操，真他妈挺气的。李成汉真的是个好样的，因为那个视频我也看了，确实当时没人敢动。那个歹徒手里边握着刀，他冲上去之后直接就控制住了对方的右手，
但是那个精神病人的块头明显比他大，而且精神特别不稳定，力量什么的估计他可能也有点大意了。最后他没有控制住，身中三刀，壮烈牺牲。我操！实在是看的人他妈心里难受。当时旁边也有人，除了在背后骂着脏话、捶了精神病人那些人，他妈剩下的台湾人都他妈干鸡巴呢，是个他妈爷们儿吗？有鸡巴没有啊？一群废物。